天来到纽约华人社区法拉盛的青岛饭店来买早餐哈。其实我已经吃了早饭了，因为拍视频嘛，来顺便买一个。这是卷饼，这是肉夹馍，还有糯米团子。最好吃的就是这个豆，这个油条。不用坐，我们在这边。拿这边来，我一起看，一起算账。对，来一共20块5毛。油条多少钱一根啊？2块。这个多少钱啊？那个3块。这个肉夹馍呢？5块5。这个呢？卷饼呢？6块5。豆浆不错哈、啊，给我拿一盒豆浆。豆浆。多少钱？1块5毛。好，给我拿一个。浓度比较高，他们家豆浆。我经常来买。现榨的豆浆。这里。来，1块5先给我。好，先把这给我。这小票你看打了这么长，现在早上8:30。今天不算麻辣。来，十五一点。今天是周末嘛，大家都在家里睡觉。鸡蛋卷饼、豆浆，还有豆腐脑，还有小米粥，茶叶鸡蛋，你一起的。韭菜盒子，那不是分开的。生煎包，小笼包4个才3块钱，菜肉包2块，素菜包2块，油条2块。你看这个价格，真是非常便宜，在华人社区法拉盛来说。还新鲜品种羊肉汤加烧饼每碗15，羊肉面每碗15，牛肉加饼一个6块5，肉夹馍一个5块5。我要那个前面的包子。这个大馒头多少钱哥？1块5毛。哇，1块5毛，太便宜了。对，你这馒头，你国的物价还是低。你这馒头有1半斤重了啊？有了，美国的物价低，你别看通胀很严重，还是算低哈。通胀再严重也低啊。那现在都9:40了，我开始喝豆浆了。那青岛饭店这个豆浆买回来它是没有加糖的，所以说我还是觉得加一点糖更好喝哈，加一点糖哈。那看一下，这就是我发视频用的电脑哈，米婷。我边视频呢，喜欢坐在厨房里面哈。旁边是打印机，都很老的激光打印机。那话说这个现磨豆浆呢，是1900多年前西汉的淮南王刘安所制作的，所以说已经接近有2000年的历史了。那是怎么想到制作这个现磨豆浆的呢？那就是因为相传啊，刘安是孝子，其母亲患病期间呢，刘安每天用泡好的黄豆磨成豆浆给母亲喝，母亲的病呢很快就好了。从此豆浆呢就渐渐的在民间流行开来。现磨豆浆呢是咱们中国人发明，中国制造的。那史书上说呢，刘安在淮南八公山上炼丹时呢，偶尔将石膏点入豆浆之中，然后经过化学演变呢就成了豆腐。豆腐呢从此问世，这在很多典籍书中呢是均有记载的。好，现在把这个豆浆喝了啊，非常健康。准备2口把它喝完。